经常吸烟的人多吃这3种食物才能少伤肺。大家好，我是杨双，您的专属营养师。吸烟在日常生活中非常常见，也是再普遍不过的一件事情了。但就是这件普普通通，大多数人每天都会做的一件事，却对身体健康的伤害非常大。戒烟是减少吸烟危害最有效的办法之一，但是立马能戒烟的人少之又少。要想减少烟草的伤害，我建议您常吃以下这3种食物。第一个，梨。梨不仅口味甘甜，水分丰富，它还可以清热化痰、生津润燥，自古以来就是养肺的佳品。但是要注意的是，冬季寒冷，脾胃虚寒的人不宜生吃梨，建议将梨切成块煮水食用。第二个，百合。百合既是一种很好的食材，也是一种常用的药材。它具有润肠通便、宁心安神、美容养颜、润肺止咳、清热润燥的功效。冬季人容易咽干咳嗽，还容易上火，遇到这种情况可以喝点百合粥，润肺又止咳。第3个，胖大海。中医认为胖大海味甘性凉，具有清肺热、利咽喉、解毒、润肠通便之功效。不过俗话说丹药不成方，胖大海怎么用才能达到更好的效果呢？本草纲目中有一个清肺润肺的食疗方，那就是用胖大海同罗汉果、枇杷叶、菊花、甘草等食材一起搭配，制成罗汉果胖大海茶，每天泡水喝上1杯，清肺润肺、利咽排毒。在中华本草中记载，罗汉果具有清肺利咽、化痰止咳的作用，适合因吸烟、天气干燥、雾霾引起的咽喉痛、声音嘶哑、咽炎等。枇杷叶能够止咳化痰，菊花可以散风清热、平肝明目，几种中药材搭配在一起，清热解毒、利咽消肿，是养肺清肺的良药。如果您觉得这个视频讲得好，请双击点赞，同时点击分享按钮，让您的亲人和朋友们受益。最后记得关注爆炸营养课堂，每天学习健康知识。